佳佳自己拿。做鬼片。喂。雨伞的颜色直接破坏山林的美景。走吧，我们去看火车吧。不要走错火车。对呀，你喜欢的火车在前面。下坡了啦。对，应该是这样才是对的。很贵哦。到了到家。对啊。草坪公园。它的外号叫1000年钞票后面就有这个有吗？加秦烈，它灰会不高。一起。
用口水当水来喝。这两个大树，红块。赶快离开啊！为什么？1、2、3。好，爸爸妈妈一起。我们小学。好。等一下，待会儿教室跟珊珊开。出发，66，出发喽！看火车。好了。好，走。去看看，去看看。是那个最大的。手机先给我好不好？还是你帮我看一下？我怕它掉地上。OK。丰富。我查。他很害怕。我没去拍。害怕。哪里有没有灯啊？好的。哦，快木每个礼拜3才开。我必须。6の顔は麦当劳。那个脸的。他说。方向。车站搭上来，海拔2000交换。请大家，洋洋3只小猪，拜托把阿公找回来哦。那等一下列车。去挑。留意一下车。すごい。昨日もそうやったもん。朝はほら、私知らんやん。